名拍张照片哦，Hello，小朋友你好。啊，小朋友要小心哦，今天我们十倍秀，内容是什么呢？等一下记得要注意自己的3D产品要收哦，不然啊你们会掉哦。
别忘了你们的小手哦，跟着我们一起开始。有没有觉得我打得很高啊？